宾帝为何这样看你？风哥穿上这官服还真是英俊潇洒，玉树临风啊。比起乐轩兄，德信兄倒是看着顺眼多了。伤了没有？之前都是你帮我换药，现在轮到我帮你换了。突然那么体贴，我都有些不适应了。嗯，换药。师兄，你看你现在多帅！要那么帅干嘛？看看打架也不错，这世上最有趣的事情莫过于此了。这是我第一次想喝酒，也是我第一次请朋友喝酒。风城子，我真是个大笨蛋，居然会为你上学。这么晚还在喝酒？别喝了，那些过去的事情，无法改变的事情，就让它过去了。你就是独一无二的一个学生，我依然是我，而我们是一家人，缺一不可。为了正义，为了情义，干杯！抖音。